大陆4大国有银行信贷投放再放缓。21世纪经济报道，中国工、农、中、建4大国有银行4月新增贷款人民币2450亿元，远低于3月。存款减少是放贷减慢的主因，但因为新增信贷多流入了房地产，中小企业仍是融资难。大陆官方4月份采购经理人指数显示，原料库存同于3月的47.5，产品库存从3月的50.2降至47.7，呈现萎缩。由于业界认为需求将会下滑，因此企业正放缓原料采购，加速产品库存去化。中国大陆经济短期内复苏的可能性不高。诺贝尔医学奖得主巴蒂摩表示，H7N9禽流感与10年前的 SARS 是完全不同的病毒，但它们都可以在动物体内存活，而且可以传播给人类。两者均在大陆爆发有其特定条件。中国大陆常见猪只与家禽混养，市场又贩卖活体动物，因此病毒传播给人类引发的疫情风险更大。中国大陆贵州省近来暴风冰雹，贵州省民政厅今天表示，包括贵阳、毕节、遵义、铜仁、黔南5市22个县，共50.8万人受灾，直接经济损失人民币1.6亿元。新唐亚太电视整理报道。